拿棉被把整个头这样给它扒下去。我发誓这是真的故事。会这样吗？会，不是他会这样子，然后他会这样。伴很重要，你记不记得我们去旅游的时候，我们去看罗志祥高雄演唱会，张维忠对不对跟张维忠，你讲一下哇，我跟你讲，那种打呼声音是那种没有王法。我们3个住同一间，我们甚至想要坐半夜的野鸡车从高雄回来了，你就知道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声音你示范一下。他那个呼是，他是你一开始受不了，你该怎么弄他？你怎么弄他？他很狠。我刚开始是稍微推一下了，踢一下，然后他一样继续呼，然后后来我就觉得不太对，我就觉得有点膈应，我就拿棉被把整个头这样给它扒下去。这么长，这么大声，长还太小，再大，你再模仿一下。他真的中间会这样，你不会问他？我发誓这是真的故事。会这样吗？会，不是他会这样子，然后他会这样，然后我小钟，然后那个谁张伟忠，我旁边的墙，我就哇靠，那种声音我真的受不了，我就捶那个墙壁，当当，对，当当，还嘎嘎嘎嘎，好可怕！谁小钟，有人，然后一会儿他睡很快，怎么会有这种声音真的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你知道我怎么做？我们2个真的受不了，我们2个真的要走了，因为太吵了。我把那椅子哦，就这个椅子，他把它放在床上，他不是躺在那样，我把椅子刚好这样架在他床上，放他床上，我把另外一组棉被把它盖上去，就让他自己在里面嘎。小帐篷的概念，对，好贴心啊！真的是，哇，他那个声音，他真的跟雷神索尔一样，那个没有王法了，雷神索命啊！他隔天你们跟他说他打呼话，就是说我不会打呼，他不知道。他不知道，没有，他后来有去给医生看，他有呼吸中止症一些问题才会这么大声。对，哎，他的频率嘎嘎嘎嘎嘎，对，后来我们又放那个歌，嘎啦给，嘎啦给，他真的会这样子哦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不会骗你，谁有本事你去跟他睡一天看看。我很佩服这个潘老师的老婆或他的女朋友，哇，真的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你看他现在都单身呢。对，所以他真的他能够忍受。你跟他睡3天，你活不过第4天啊！你没有办法跟那种打呼很大声的另外一半吗？没有办法，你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没有那种呼声，我是觉得你怎么会呼成这样？